我身为大前帝国最有背景官三代，原本只想做一个勾栏听曲、混吃等死的闲散公子，却被整个定国公府当成了能重振门楣的唯一希望。就连我在临江城随手布下的降凉局，都成了震动朝野的惊天政绩。甚至我随口说的谋人谋己谋天下，都被爷爷叶天龙视作我有惊天伟地之才的证明。吴孙竟有惊天伟地之才呀！然而全长安的人都笑我是个为了女人冲昏头的傻子，连荣亲王的儿子武成都敢当众设计陷害我，我却偏要让这些嘲笑我的人，日后都只能仰望着我的背影瑟瑟发抖。只因我叶晨的征途，从来都不是儿女情长，而是这整个大秦的江山社稷。咱们书接上回。我因平定临江城梁阳有功，向女帝陛下讨封户部员外郎。本以为可以在老爹的羽翼下继续纨绔下去，然而我前脚刚迈出自家府邸大门上关，婉儿就拿着女帝武九的圣旨就到了。叶晨，你跑哪儿去了？你知不知道我等了你多久，又派人找了你多久？大前发生什么事了？关中有蝗灾之危，陛下传召，命3品以上大员还有你一同进宫商议对策，速随我入宫。关有蝗灾之危？关中地处平原，良田诸多，若真被蝗灾肆虐，那将是真正的人间炼狱，甚至是义子相食。诸位爱卿思虑良久，难道还没有解决之法吗？难道就没有解决之法吗？呀，晚霞，实在是避无可避，朝廷只能筹集粮食，先一步运往关中一带，做好最坏的打算。上天惩罚，丞相此言，难道是朕登基，上天不容女子为帝，故特意降下此惩罚，作为给朕的报应？老臣不敢。百万百姓若蝗虫肆虐，民不聊生，尔等若有良策，朕必重赏。陛下，如征调粮食，更应调大军提前部署，防止祸变，及时镇压。陛下，眼下蝗虫尚未大举爆发，若直接派军进入关中，恐适得其反。更何况大军移动，粮饷也是一笔不小的数字。与其这样，不如全力赈灾。叶爱卿说的对，事情还没有到派军前去镇压的地步。既本将的法子不行，敢问叶大人有何高见？本官还暂无办法，但一味镇压，绝对是糊涂之举。够了！朕叫你们来是想办法的，不是来吵架的。崔新红，你可有良策？陛下，蝗灾自古无人能遏制，良田虫卵难以根除，眼下朝廷只能做好赈灾准备了。崔状元所言极是，此乃天灾，仅只靠人力，绝无可能遏制，当及时赈灾。历年蝗灾都是人间炼狱，如此多的灾民，仅靠朝廷赈灾，如何能活？御书房外，叶晨悄悄地从殿外摸了进来，尽可能地降低自己的存在感。在后世迟到都不算小事，那就更别说古代了。王忠随意一瞥，正好就看到了悄悄溜进来的叶晨。叶晨小儿，你怎么来了？此等朝会，你一个6品也够资格？叶晨乃朕特召。叶晨，关中大旱，蝗虫幼卵泛滥，恐有蝗灾来袭，你可有解决办法？陛下，此等黄口小儿估摸着连蝗灾都没见过，又怎么可能有解决蝗虫之法？他若是有解决之法，老夫直接舔遍长安的茅坑。王老将军，男儿一诺胜过千金，那便一言为定。臣有一计，或可令关中蝗虫全军覆没。休要胡言乱语！关中蝗灾涉及百万百姓，容不得你胡来！退下！叶枫一旁，王忠满目动容，虽然内心极度不相信叶晨有解决之法，但还是有些慌。毕竟前2次他就知道叶晨这货很阴毒，就跟活阎王似的，这说不准又酝酿出了什么阴毒之法。叶晨，你有法子便大胆说，不必顾及后果。朕和众爱臣自当考量。陛下，王老将军的话你也听到了，臣斗胆请您做个见证。朕听到了，你只管放心。现在最重要的乃是关中蝗灾。王忠闻言脸都绿了，这亏大发了。叶晨输了不必付出什么，他输了那可就惨了。叶晨脸上露出笑容，他可不是什么圣母，有仇必报才是他的作风。臣斗胆献策，但在此前，臣要确认一事：关中蝗灾是已然爆发，还是仅限虫卵？现下只是虫卵，尚未大举爆发，但能让地方上书求援，这虫卵数量必定恐怖。叶大人，大量虫卵必定会爆发蝗灾，且蝗虫的虫卵深入地里难以根除，这两者有何区别？崔状元有所不知，这其中的区别太大了。若是飞蝗遮天蔽日席卷，那应对之法几乎没有，只能从赈灾下手。但只是大量虫卵尚未爆发，这其中就大有文章。臣有3计，其出必能延缓蝗灾。第1计，抓
如何抓？朝廷下旨，百姓抓捕蝗虫可换粮食。此旨一出，百姓必闻风而动。本将军还以为叶大人有什么妙计呢，没想到竟是这可笑之计。哦，此计哪里可笑了？哼，黄口小儿，你见过真正的蝗灾吗？这换粮的比例，朝廷该如何定？陛下，孽子尚未见过蝗虫，一时之下说出了点贻笑大方的政策，还请陛下饶恕。臣回复必定好好管教。蝗灾自古难以解决，能出计者皆应鼓励，不宜责罚。你这个计策的确欠妥，朝廷已和蝗虫换粮，这对粮食是巨大的压力。再者，这些蝗根本无用。陛下，谁说蝗虫无用？臣的第一计当和第二计一同配合，这才有奇效。哼，这嘴比老夫的长枪还硬。叶晨，你的第二计是什么？臣的第二计便是吃。朝廷制定一定比例的蝗虫换粮，再将这些蝗虫统一收集、烧烤、晒干，其味如飞虾一般，能被当作食物，这便能给百姓力。百姓愿意抓蝗虫，抓起来的这些蝗虫卖的钱来弥补支出，这何乐而不为？吃蝗虫！古坟眼前一亮，似是斟酌。王忠是个武将，并不懂其中的弯弯绕绕，只能一双眸子盯着叶晨。他的心中一慌，若是这蝗虫真能吃的话，那这两个法子一起用，说不定真能起到奇效。陛下，此计绝不开行，乃祸民之计。为何？臣虽没见过蝗虫，但却博览群书。以往大灾时，蝗虫遮天蔽日，席卷过后，百姓无粮可吃，因此一些百姓饿极了，不仅会吃蝗虫，做法也有数种。但服用的蝗虫数量少还并无大碍，一旦吃得太多，均出现了腹泻等症状，这足以说明蝗虫是有毒的，不能吃。100个叶晨也比不上他崔星河，蝗虫根本就不能吃，它有毒，这吃下去谁能承受这个责任？否则他早就提出这个政策了，怎么可能留给叶晨？崔状元所言极是。老臣曾在青州任刺史，当地爆发了巨大蝗灾，老臣亲眼所见。吃了蝗虫的百姓虽不致命，但身体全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难受。此法乃祸民之法。陛下，这蝗灾真乃上天惩罚，非老臣胡说八道。一旦冬天不下雪，春季不下雨，夏季干旱，便容易爆发蝗灾。叶大人此法虽好，但蝗虫却有毒，这必定是行不通的。叶大人，本官承认你有大才，但此计却根本行不通。历史上任何一次蝗灾都不是以吃而收尾的。崔大人，你说的对，但也不对。先前我便向陛下确认，关中蝗虫是已经肆虐还是虫卵居多，这一点至关重要。叶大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本官小时候玩猎的时候，碰巧在山上破庙遇到一个仙风道骨的老人，他留下了一本古籍，古籍上就有蝗虫的记载，沙漠蝗虫，但主要只有2种。大前境内肆虐的蝗虫主要为东亚飞蝗，而不管是东亚飞蝗还是沙漠蝗，它们的体内结构十分特殊，分为独居型和群居型。简单点来说，当蝗灾尚未爆发，蝗虫尚未成群结队时，它们通体为绿色，或主要部位呈绿色。此刻蝗虫无毒，并且肉质鲜嫩，富含蛋白质和氨基酸，炸完之后宛若飞虾一般。这蛋白质和氨基酸是何物？大概就是很有营养的意思。一旦蝗虫铺天盖地，它们的行为习惯发生改变，那么就会变为灰黑色和黄色，性情暴躁，甚至在几小之内产生毒素，百姓食用过量就会危害身体。崔大人和徐丞相讲所说的蝗虫有毒，便是这群居型的蝗虫。鼓励百姓捉绿色蝗虫当口粮，把它们吃了，就能避免大爆发。大钱人多，做到美食未尝不可。蝗虫分2类，独居绿色无毒，还嘎嘎好吃；群居变灰黑才有毒。荒谬，太荒谬了！这蝗虫既是绿色，又如何会变成灰黑色？这怎么可能？陛下，定国公之孙胡言乱语，妖言惑众，臣恳请陛下重罚。崔爱卿，这蝗虫可分2种形态。陛下，蝗虫的确分为种，有绿色也有灰黑色的蝗虫。这蝗灾爆发的确如叶晨所说，乃是灰黑色蝗虫。但有毒和无毒，还有从绿色变成灰黑色，仅仅只是独居和群居的区别，这无从考证啊！臣觉得此事太过滑稽，定不可能。为了天下百姓，臣户部员外郎叶晨愿为国效力。陛下所捕蝗虫，臣愿以身试毒，多多益善，并且绿色蝗虫皆可低价卖给臣，臣来想办法出手，如此也算是为国效力。上官婉儿震惊了，以身试蝗虫，这叶晨如此大义，那可是蝗虫啊！但叶晨却为了百姓甘愿以身试毒，这品行倒是他看走眼了。叶晨面不改色，内心却笑出了花。这无毒的蝗虫在后世可都几块钱一串，价格不比牛羊肉差，还好吃，他还爱吃。他心里有了想法，或可利用这些蝗虫大赚一笔，并且还能收获好名声。
名利双收啊！武芬心里一阵纠结，甚至对叶晨的印象好了不少。蝗虫那等东西竟能下得去口，当真是勇士，并且叶晨给的方案还真有可行之处。宋丽本想出声阻止，但想了想，却也沉默的一言不发。叶大人，你可知你所说的事关关中百万百姓？这要是出了差错，莫说是你，纵然是整个定国公府也承受不起。有些话慎言啊！叶枫也不可置信地看向叶晨，这孽子什么时候到山里遇到了一个老头，还给了他一本书，并且这孽子能读书，真是见了鬼了。但看着说的头头是道，甚至不惜收购蝗虫的叶晨，他也陷入了纠结。陛下，臣定国公府愿以宅子、地契为凭证，低价收一些蝗虫，缓解国库压力。臣也愿以身试蝗虫，亲证孽子之话。叶爱卿，你想好了？孽子好不容易大器晚成，当父亲的自当支持。若真有毒，这银子也全当是为国效力了，倒也不亏。想来陛下也不会看着定国公府满门饿死。朕还不至于让手下臣职一力承担。既群臣都无办法，那便按照你的法子来做。有些事只有做了才知道结果。至于亏损，从朕的内库来出。啥玩意儿？从女帝内库？哦，原来这个内库，女帝的私房钱，差点吓我一跳。叶大人，纵然那本古籍记载的都是真的，但这针对的只是少量无毒蝗虫。可关中大地虫卵繁多，按照叶大人说法，这些必定是群居性有毒的蝗虫，这何解？崔星河的这一番话，瞬间令御书房一众大臣脸色难看下来。如崔星河所说，当务之急是要解决这些虫卵，否则蝗灾依旧遮天蔽日，难以应对。这是啥呀？臣还有第3计，生物防治，天敌相克。生物防治，天敌相克。叶大人所说的这生物防治是何意思？此法简直闻所未闻。天下万物相生相克，不管是蝗虫还是其他动物，皆有天敌。就比如耗子怕猫，兔子怕蛇，虫子怕青蛙等。一个地方若一种生物开始暴涨，那一定是它的天敌太少。蝗虫虽诡异，但也难逃这个定律。生物防治便是出于这个思路。陛下，能否讨口水喝？这来得匆忙，嘴有点干。正好臣简单理理思绪。孽子，说完再喝。赐茶水。叶晨，你若是喜欢此茶，待会儿朕赏你一些。现在快说这生物防治该怎么做？蝗灾形成的条件有2点：第一是数量足够多，一定是灰黑色或是黄色的蝗虫；其次聚集在一起，而要达到这一点，跟天气有着密切关系。冬天不下雪，没能冻死虫卵；再就是春天不下雨，导致大地干旱，它们喜欢干旱的条件。而野外捕食蝗虫的鸟在干旱之下却难以生存，天敌减少，环境适宜，这是蝗虫肆虐的必然条件。旱灾我们改变不了，但却能增加蝗虫野外的天敌。陛下，臣的方案便是从长安一带1日之内征集5万只鸡鸭，组成鸡鸭联军，火速前往关中。一只鸡鸭一天能吃上百只蝗虫，5万只一天就能吃5000万只蝗虫。纵然这是理想情况下，臣将其折半，那也能吃上1000万只蝗虫，10日最低上亿只，甚至几亿只。眼下蝗虫尚未长大，还是虫卵，只需数日便可使其大量减少。纵然还是爆发蝗灾，那少了几亿只，甚至是数十亿只蝗虫，也能大大减少蝗灾的危害。此法，臣将其称作生物防治。伴随着叶晨简单的一句话，整个金銮殿内瞬间陷入了一片安静之中。崔星河愣住，五方愣住。这蝗虫对人来说乃是灾难，但对鸡鸭来说却是上天的馈赠。甚至按照叶晨所说，那只要鸡鸭联军一到，关中蝗灾瞬间要少数1只，甚至更多。简直是活阎王！以鸡鸭食虫卵，这招妙极！叶晨真乃大才。宋礼眼神复杂，以往他丝毫瞧不上的纨绔，居然藏得这么深。仅是凭借这一番话，他就敢断定此法完全可以一试。王忠脸色一白，一张威严的脸肉眼可见的慌了起来。太损了，实在是太损了！居然以鸡鸭治蝗虫，他就不该逞一时之快。王忠将求饶的目光看向崔星河，崔星河也倒抽一口冷气。此法甚好，但为何我大前以往丝毫没注意这法？陛下，按常理来说，不该如此啊！若蝗虫大举入侵，鸡鸭吃蝗虫，此法不该数百年无能臣提出啊！是。徐丞相所言不无道理，但其实原因臣早就说过了。因为独居型蝗虫和群居型蝗虫是2个概念。蝗灾一旦爆发，这些蝗虫体内会有毒，但蝗虫幼巢却不同，这对鸡鸭来说乃是上天的馈赠。因此，蝗灾只可预防，一旦席卷而来，能应对的法子很少了。陛下，这叶臣所说太过匪夷所思。独居就没毒，群居就变得有毒，这简直胡言乱语啊！陛下，这的确闻所未闻，当慎重啊！臣愿以项上人头担保，臣所言都是真的。自古以来，蝗灾便无任何手段可遏制。朕还小的时候，就常常听到大臣期各地连年大旱，禾草皆枯，蝗灾四起，民不聊生。
蝗灾过后，当地寸草无收，甚至民间易子而食，朕深感心痛。此次朕便豪赌一次，采用户部员外郎叶辰的办法，以生物防治试一试。一切后果，朕乃大钱之主，朕一力承担。但关中壮阔，若还有大量潜伏，积压找不到地方，该如何是好？这不难，蝗虫耐热耐干，喜在土壤产卵。这也是大旱后暴霸蝗资的原因，它们最喜欢的产卵地就是坚硬干燥的荒滩，最好土壤还有一定的水分。当大地干旱，一些湖泊还有河流干旱枯涸，那就成了蝗虫产卵的天堂。一个母蝗虫大概一辈子能产卵300克，这也是蝗灾席卷、遮天蔽日的根本。所以重点排除这些地方，以悬赏令百姓告发，再以积压大军碾压过，关中之危可解。这还是老子的种吗？确定不是蝗虫派来的内奸？说的全对，这蝗虫的确喜爱河水退潮后的荒滩，可这些非知识渊博者绝不可能知道。你怎么知道？这全是那位先锋鹤骨老人所给的那本古籍中的记载。臣经过大量查阅史书，几乎敢断定，绝对属实。还请陛下速速赈灾。叶辰，你速速前去请这位老道长前来，朕以国师之礼待之。陛下，这位老人臣也只见过一面，此后毫无半点音讯，说不定已然仙逝了。既然老仙人传你衣钵，便由你前去关中赈灾。陛下且慢，臣乃谋士，并不善武略，率领5万之积压，臣恐难以胜任啊。那依你看看，该当如何？依臣看，此次赈灾之人，当是一员战功赫赫的猛将。哼，王老将军身伤蝗灾，率5万积压出征，定能大胜归来。其他大臣也是嘴角一阵抽搐。王忠乃当世猛将，这若是率领压兵激将前去赈灾，这以后在武将圈里算是彻底抬不起头来了。这叶辰够狠，直到这一次，他们才正视叶辰的毒世之名。这小子很有点阴。陛下，定国公姬如用兵，事关蝗灾，文州寻常人不相军，的确是最佳人选。朕还请王老将军辛苦走这一趟。传旨，即刻加封破路大将军王忠为骠骑大将军，以市面均价紧急征程整个长安的积压，火速前往关中赈灾。臣谨遵陛下旨意。叶辰，虽说你这法子朕觉得有用，但蝗灾难以根除。朕记得你刚刚说蝗虫遮天蔽日来袭，法子不多，但这言外之意也是有法子吧？不错，若蝗虫真的爆发，遮天蔽日，臣的下一计就是判断蝗虫的行进轨迹，以一地粮食为诱惑，加上容易点燃的可炸物，一把火全烧，火烧蝗虫，以此减小灾害。这是自损1000，伤敌800啊！连粮带虫一起烧，真狠人啊！蝗虫最低得死伤几百万。武妃多看了叶辰几眼，一计比一计狠，先抓再吃，再派天敌，实在不行就火攻，伤敌1000，自损800。蝗虫惹了这祸阎王，真算是倒了大霉。上官婉儿也忍不住吞了吞口水，想到了自己干的事情。叶大人，你此计是否有损天和？蝗虫也是生灵，也是命。这一把大火是否太过残忍？蝗虫肆虐过后，民间恶殍遍地，无数家庭妻执子散，甚至一子而雷。大人，这些百姓不惨吗？惶毁我大钱，民不聊生，死伤多少百姓，根本不值得同情。朕支持火攻。陛下，臣有一点担忧。言语时有话，但请直说。叶大人发自虽好粮食，鼓励百姓抓蝗虫，还有最后的火烧蝗虫，臣都无比赞同。只是素来百姓认为蝗虫乃天之大祸，乃天意，许多百姓不敢忤逆上天，甚至当蝗虫到来肆虐良田，他们纷纷跪下磕头，祈求蝗虫早日离开。这该如何是好？灭蝗难的不仅是蝗虫，更是人心若不齐，只怕其效微乎其微。陛下，严大人所言言之有理，各地史书皆有记载，蝗乃天灾，非人力所及，宜修德以扬之。莫说爽性，纵然一些官员也认为蝗虫乃天罚，人力不可阻，这也是历年蝗灾严重的一大原因。吴匪闻言眉头紧锁，这话倒不是无故放矢，古人愚昧，将蝗灾视作上天惩罚。当蝗灾到来，百姓在旁磕头者众多，结果蝗虫越来越多，粮食颗粒无收。若不是实在没有吃的，绝不会吃蝗虫，害怕老天再降惩罚，这是很悲哀的事情。叶辰，你可有办法？陛下，这法子自然是有的，只是罢了，还是不说了。灭蝗效果差一点就差一点。叶辰，事关关中百万百姓，有话尽管直言，何必遮遮掩掩？陛下，户部员外郎有对策而不说，此乃欺君之罪，当重惩。陛下，这可是你们让臣说的，那臣可就说了，还请陛下恕罪。快说，朕恕你无罪。陛下，百姓恐惧的根本就来源于未知，来源于上天。此局倒也好破解，女皇在百姓心中本就当顺天意而育万民，只需陛下当众吃一个蝗虫，再将一些蝗虫当众烧死，告诉百姓蝗虫只是害虫，并非上天惩罚。百姓认知改变，自当为了庄稼，
奋力灭蝗虫。叶晨，你简直胆大包天！蝗虫何等肮脏，你竟敢让陛下吃蝗虫，其罪当诛！蝗虫乃害虫，陛下乃是九五之尊，如何能吃这害虫？这叶晨太过无礼，恳请陛下严惩。陛下，这叶晨其心可诛，还请陛下严惩啊！孽子，休要胡言乱语！什么？让朕亲自吃蝗虫？陛下，严大人所说的的确是大问题。民间信奉所谓的蝗虫大仙，或是蝗灾乃天降惩罚，人力不可阻止，所以许多百姓只跪在良田边，看着蝗虫席卷而过，这无疑会导致蝗虫越来越多。百姓的认知一定要将其打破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武妃深深地看了一眼叶晨，他深吸了一口气。他乃大前帝王万民之主，关中100万百姓，那全是他武妃的子民。为了100万百姓，为了民间不至于蝗灾过后出现易子而食的惨象，他武妃吃又如何？叶晨，你大胆，其心当诛！够了！为了天下百姓，朕愿当众吃蝗虫。他们没想到武放竟然真的豁出去了，那可是蝗虫。别说武放乃大前女帝，一介女子，哪怕是他们男子也难以下口。叶晨不禁高看了武防一眼，为了关中百姓，武防竟真的豁出去了。这女帝倒是挺爱民。可陛下，关中距离长安甚远，眼下朝中还需陛下坐镇，如何能前去关中？叶晨，朕要坐镇长安，无法亲去关中，可有别的办法？臣倒是漏掉了这一点，这可真是难办啊！若陛下不能前去关中，百姓心中还认定蝗灾是上天的惩罚，乃是天灾，蝗虫大仙的惩罚，不肯动手灭蝗，只怕蝗灾席卷之下，不仅关中大地要遭灾，连带附近的3郡之地，数以千万的百姓都难以幸免啊！崔清河也意识到了不对劲，这反应有点不像是叶晨的作风，这货肚子憋着什么坏呢？这时，叶晨目光忽然看向了王忠：“你这小儿，看老夫做甚？”臣还有一策，既陛下无法亲至，那王忠大将军手持陛下圣旨，如陛下亲临，再当着百姓的面吃下蝗虫，自称乃灭蝗仙人转世，一切灭蝗罪恶尽加诸他身，倒也不是不可以。只是蝗虫丑陋，令人不适，也不知王老将军愿不愿意。王老将军年事已高，这为了关中府百姓，末将当仁不让，区蝗虫，陛下不必担心。待末将去了关中，先吃一斤下酒。王老将军真乃大前良将，朕大为感动。此次待王老将军归来，朕亲自为你接风洗尘。末将多谢陛下圣恩。总这坑了，还不如爽快一点，捞一点好处。但标记大将军还有这吃蝗虫，他可记下了。耳目逼他，这仇他必须得报。引诱我等怒吃蝗虫，再顺势丢锅给王将军，这一切都在叶晨的算计之中。众官员心里暗叹道。这时，王忠已经没得选了，这蝗虫不吃，那便是心中无关中100万百姓，更不愿意为了武丧消灾，罪不济也会被贬出长安。这小子真狠啊！王老将军若是年事已高，臣有更合适的人选。说来听听。皇亲国戚诸如荣亲王，或是上官大人，皆可。上官婉儿一听这话，心头一跳，那张绝美的脸都变了。他一想到吃下蝗虫，都忍不住有些作呕。这是报复，对那件事的报复。不必了，我王忠一人足矣。王老将军此去，事关我关中100万百姓，其中委屈，朕皆清楚。待王老将军凯旋，朕自当重赏。臣多谢陛下，定当不负圣恩。借用的羁押，务必登记册册。很快，整个大前的政务机器也将运转起来，全力配合关中赈灾。武虽心口也像是骤然少了一块大石头。下去吧，关中灾情耽误不得。按照户部员卫郎的策略做，各部一起配合，其余人下去，户部员卫郎留下。黄口小儿，老夫记住你了，你给老夫等着，这仇老夫必报不可。哼！臣叶晨祝标姬大将军一路顺风，凯旋归来。群臣离开大殿时，也深深地看了一眼叶晨，一些中立的臣子更是对叶枫露出一抹友好的笑容，再离开。回去告诉府里的混账，千万别招惹定国公府那小子。全军听令，即刻起，征集全城羁押。王老将军，此乃奏击，还请手下留情啊！陛下有旨，全长安的羁押一只不留，骤击也是鸡，并且战斗力更强，吃的蝗虫更多，带走。叶晨，你好大的胆子！
臣错了。错哪儿了？不知，但臣知道陛下说臣错了，那臣就一定错了。你是个聪明人，明白朕的意思，朕就不必多说了。毕竟这段时间王老将军有错在先，这就算扯平了。但王老将军年事已高，此次又为朕为了大钱付出了巨大代价，有些事就适可而止。臣一向尊老爱幼，王老将军年事已高，纵然陛下不说，臣也自不会为难。尊老爱幼，你可知朕单独留你是为何？这也是一笔不小的负担，陛下正在发愁。不错，征调倒是简单，但关中蝗灾之后，这5万只鸡鸭回京该当如何？若大量投入荆州，价格必定大跌，但总不能朕将其圈禁在皇宫吧？这一点并不难，长安百姓饲养鸡鸭，并不舍得大量投喂，所以这些鸡鸭偏瘦。去了关中，必定膘肥体壮。征调便是借，瘦换肥不亏。周边尚不知情，有机可乘。陛下可及时派人前去采购一批，高价投入市场。若关中蝗灾严重，那便继续送入关中；若并不严重，则可高价卖出。在我大前，猪肉价贬，百姓吃的居多，但大户人以鸡鸭等野味为食，这不宰一波，更待何时？如此，成本便降低了，到时亏也亏不到哪里去。妙，此计甚好。按照叶臣说的做，火速派人前去。你觉得这蝗灾真是上天降下的惩罚吗？这纯属是无稽之谈。与其说蝗灾是惩罚，倒不如说是干旱和洪涝乃是上天降下的惩罚。这只是一种生物现象罢了。朕也不信所谓的上天之法，朕倒相信人定胜天。不过臣必须提醒一下陛下，生物防治还有人为干预等手段，只是降低蝗灾的危害，但蝗灾还是会有，这难以避免。真正难的一直都不是蝗灾，而是蝗灾之后的颗粒无收。陛下要做好赈灾的准备。朕何尝不知？国库空虚，百万流民如何解决？这场大灾注定会死很多人。陛下，臣倒是有几个法子，若是能行的话，将少死很多人。叶晨，军前无戏言，你可清楚？臣自有把握。臣的法子是玩弄人心，陛下可一边赈灾，但要派有名的大贪官，最好是被贬的贪官。派出贪官赈灾，这岂不是会令他们肆意贪污？大人此言差矣，贪虽贪，不代表无能。前途与命挂钩，赈灾有利便生，不济就杀。既为大贪官，其背后的关系网极为复杂。令两袖清绰的清官去，下面的人难免阳奉阴违，免不了贪污。但大贪官却不一样，正是因为自己够贪，所以谁送了礼贪不贪，他心里清楚得很。底下的人更是不敢挡了他的晋升之路。这样做有诸多好处：其一，赈灾粮纵会被贪污，但也会减少；其二，贪官为了官图不被灭门，必定绞尽脑汁，说不定搞出什么损招，但却是救民的妙计。臣不才，有一些招数不宜明着来，但正适合这些贪官来做。其三，陛下可派正直点的御史和心腹跟随，提前敲打。其四，若灾情过重时，陛下可令心腹接管赈灾事宜，再以这贪官的名义放出坑杀流民的消息。天下世家尤为爱民，必定纷纷假惺惺出钱赈灾救民，博取一个好名声。此乃天下世家的根基，他们必定会出手，双管齐下，灾情将大大缓解。事后，陛下再震怒，直接杀了这大贪官，以平民愤即可。几乎是第一时间，武双就知道这个方法可行。他一直不觉得贪官都是庸才，相反，贪官在某方面的本事甚至比忠臣还要强，只是没有为国效力。若逼贪官一把，只要控制好其赈灾效果，一定会显著。至于后面的，便是做局，令天下世家入局，真是妙计。叶晨，你今日真是令朕刮目相看，此法甚妙。有了这个法子，关中纵赈大灾，最起码也将少死数十万的百姓。明日早朝，朕便将这个法子公布出来，朕倒要看看这些贪官还怎么贪。叶晨，先是关中蝗灾给了妙计，又提出如此赈灾妙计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陛下，这臣多不好意思。哦，既叶爱卿如此客气，那便当朕没说。别啊，陛下金口玉言，岂能反悔？行了，想要什么便说，朕一向有功必长，绝不会苛刻对待我大前功臣。那臣想要一道令牌，这几日避难。避难，这一切都拜上官大人所赐。臣和杜大人之间正常的人情往来，上官大人硬是坑了臣。家父直到现在还没打开茶盒。这要是3、5好友前去府中一时兴起要喝茶，臣怕没块令牌护身，就再也见不到陛下了。再者，陛下也知道，臣乃一介读士，行事比较谨慎。糖一打药，你还真无愧读士某己的身份，的确谨慎。这是朕的随身令牌，见此令牌如朕亲临，告诉高士大了，乃大前肱骨之臣，再打就不合适了。臣多谢陛下。下去吧，朕乏了。臣告退。荣亲王休养了这么多天，待会儿派太医去看看，要是休养的差不多了，明日也该上朝了。
天下贪官可有不少银两进了他的府中。朕既有了叶晨的妙策，这要是不看看他脸上的表情，倒也太过无趣。是，定国公之孙藏的倒是深，如此大才，装的却跟纨绔无半点区别，就连朕都骗过去了。定国公府也算是后继有人。陛下很看好这叶晨，以他之才，可当我大前宰相。纵然是崔星河、徐驾加起来跟叶晨相比，亦是略有不及。什么？但此人优缺点都很明显，优点是洞察人心，对人性的玩弄非常之强，有惊世之才。陛下，那缺点呢？贪财好色，样样不差。刚刚这数个时辰，他瞥了你的胸前25眼，但瞥了朕的腿，足足173眼。孽子，上车！陛下单独留你一人，乃无上恩宠，你可有不敬的举动？父亲大人放心，孩儿全程目不斜视，从未有不敬的举动。当今陛下乃大前女帝，做臣子的当有敬畏之心，适当的时候还是要防过来的，否则这女帝的诱惑力为父清楚，但不该莫说是你一人，哪怕是整个定国公府也弥种危险。孩儿知道了。一片森林才更有性价比吧？你这次反击的确漂亮，为父也觉得很解气。但骠骑大将军和坑王中吃蝗虫一事手段太过激，只怕会不死不休。父亲大人，您觉着王忠在朝中屡屡弹劾孩儿，弹劾定国公府，背后只有他一人。我定国公府早就跟他不死不休了。你是说王忠的背后是荣亲王？从孩儿被捂成坑，这场争斗就开始了。朝中大臣去接是老狐狸，孩儿接下陛下的求贤诏这件事，他们不可能不知道。祖父坐进定国公府，朝中多少要给祖父一点面子。但从临江城开始，针对儿臣的弹劾，针对定国公府的弹劾，一封接着一封。除了少部分正直的御史，其他只怕皆是荣亲王的人。叶枫脑海中就如9天之雷落下，轰得他不知所措。这些天的疑惑骤然变得清楚，他就像是见了鬼一样看向叶晨。他在官场摸爬滚打数10年，自然不是傻子。最近朝堂中的风气，他也嗅到了不对，但却没有想的那么深。荣亲王为何这般明目张胆？答案很简单，以定国公府立威，逼朝臣站队，进而威胁皇权。父亲，这场风波早就退无可退了。王忠远离朝堂，这对我们是一件好事，并且这差事若是孩儿接下，荣亲王必定横加阻止，暗中使坏。相反，王忠前去关中，荣亲王不会坐视不管，诏令会顺畅无比。这件事你祖父可知道？祖父让父亲大人给孩儿拨一些银两，搞死荣亲王。待会儿老夫会派人送来一些。此事关乎我定国公府，你自行把握。多谢父亲大人。叶枫有些挫败，又有些欣慰。挫败的是，自荣亲王发难直到现在，还有朝中一面倒的弹劾，他竟没有第一时间嗅到危机，甚至危机意识都不如叶晨一个小辈。但叶枫欣慰的是，他本就不善权谋，如今叶晨能站出来，倒是减轻了他的压力。接着一路无言，马车很快便到了定国公府。叶枫下了车，一路朝内宅走去，满脸心事重重的样子。大公子，您回来了。这信是给我的，别告诉本公子，这是宋青青派人送来的。大公子神机妙算，这的确是宋小姐差人送来的信，称务必交到大公子的手上。告诉他，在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不见不散。那老奴这就去备马车。备马车干嘛？公子，您难道不是要去赴约吗？耍耍他罢了，天色都暗了，这不睡觉去赴约，脑子有问题。这信拿去喂狗。还不快按照大公子的吩咐做！大公子，98号技师绿萝为您服务。这感觉简直没得说。唯一美中不足的是，绿萝身上这套衣服要是超短裙加黑丝，那就更完美了。当然，要是不正规，那就更好了。若是在这长安开建会所，岂不是吊打那4大名楼？看来明日必须去那胭脂阁深入体验一番了。父亲大人，臣儿要设计荣亲王这件事，我们难道真的不插手吗？有何不妥？荣亲王权倾朝野，麾下依附者无数，不管是朝堂还是军中都颇有威望。臣儿虽在用计上颇有手段，但想要掰倒荣亲王，谈何容易？荣亲王都骑在我定国公府的头上拉屎了，难道我定国公府还要忍？哼！父亲大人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有些担忧。毕竟朝堂斗争，遗诏不是满盘皆输啊。臣儿年龄还是太小了，这朝堂太险色，大意不得。你太小瞧臣儿了。1次是巧合，2次是意外，但能让陛下此目解决关中蝗灾，并借助朝堂大事将王忠驱赶，这等手段早就不逊色朝堂中的那帮老狐狸了。如今趁着老夫尚在，有人兜底，正好试试臣儿的手段，此乃老夫梦寐以求的事。
那我这就从府中拨1000两白银送去。等等，拨1000两白银做甚？不是父亲大人让我拨些银子给臣儿对付荣亲王府吗？老夫并未说过。这个孽子，他连他老子都骗。罢了，要便给他，只要不给宋家那丫头花就行。可那逆子有了钱，怕是会直奔胭脂阁。那地方美人多，他怎么受得住？人不风流枉少年，去了胭脂阁也好，尝了其中滋味，才不会被宋家那小妮子迷了眼。父亲大人，我这就安排。吩咐下去。明日老夫邀请了几个好友前来府中商讨兵法，让陈儿一旁候着学习。我定国公府府的神人只知毒计，却不懂兵法，这传出去岂不是令人笑话？能得我大前最顶尖的一批将领传授兵法，也算是他天大的福分。安得不错，这算是本公子赏你的，下次本公子还点你。本公子加钱。不给钱还能考虑考虑，给钱这算什么？这古代纨绔生活倒也不错，每天逗一逗丫鬟，也别有一番乐趣。哼。小姐，天都快黑了，袁莱阳只怕不会来了。本小姐亲自给他写了信，按照叶晨的秉性，这封信他必视若珍宝，他不可能不来。你派人去打听打听，看看叶晨去哪儿了。小姐，不好了，奴婢围着定国公府绕了一圈，发现了这个。这信不是在叶晨手上吗？你从哪儿得到的？这怎么像是被狗啃了一样？小姐，您说对了，这是奴婢在定国公府外的狗窝附近捡到的，上面还有犬印。为了这封信，奴婢还被追着咬了一道街。什么？狗窝旁捡到的？翌日金色的阳光笼罩整个长安城，很快日上三竿。一觉醒来，叶晨精神抖擞。古代也没有牙刷，只能用杨柳枝做的简易牙刷，再加上清盐水漱了漱口。叶晨拿着剩下的银子便要出门。出发，勾郎听曲。大公子，您这是要去哪儿？难道本公子表现的还不明显吗？自是勾郎听曲。大公子，您现在不能去。为什么？给本公子一个理由。今日府中有贵客到来，老国公点名要大公子在一旁候着学习兵法。学习兵法？听曲等学完兵法吧。且您这不是去听曲，是去过夜的。是吗？那本公子不懂。福伯，你这把年纪倒是很懂其中之道啊。大公子谬赞，只是略懂一点点。右卫卫大将军秦振国到，左卫卫大将军吕震到，护国公赵括军到。以秦振国为首，大前军方的数个大将一起进入定国公府，几人的身后还跟着叶枫。叶枫一脸客气，在前带路，委实是他的辈分差了1倍，根本说不上话。叶天龙坐在大堂中央，手中喝着一杯热茶，苍老的脸上带着一抹笑意。秦振国、吕震、赵破奴几人见到叶天龙，齐齐弯腰行礼。你我几人的交情不必多礼，待老夫100年之后，定国公府还要劳烦尔等照拂。老国公应当是定国公府日后多照料照料我等才是。是啊，耳目蔽的，你家小子这几日的表现，纵然是老子都心一慌。上古的活阎王，蝗虫的活阎王，现在还是官员的活阎王。这上古的活阎王、蝗虫的活阎，老夫倒是知晓一二，但这贪官的活阎王从何谈起？早朝时，陛下宣布向关中运粮赈灾，但却下旨令长虹负责赈灾。此人但是我朝大贪官，1年前因贪污被夺职归田，陛下令其赈灾。谁说不是呢？一时激起千层浪，百官直接炸了。荣亲王也在朝中，他第一个站出来指责陛下苛待百姓乃昏君之举。随后13位御史一同慷慨激昂怒喷，甚至当场表态，若陛下一意孤行，便一头撞死在这金銮殿上。陛下不该如此糊涂啊！糊涂！老国公，不光是你这么想，就连我等也这么想。但接下来的一切惊呆了我们所有人。陛下给长虹下了死命令，赈灾有力，那就官复原制；赈灾不济，那就灭其满门。另外，还派出了心腹跟随。我等才明白，这长虹能力极强，其背后有着强大的关系网，则早死了。给他这等承诺，长虹为了回到朝堂，必定想尽一切办法赈灾，甚至是自掏腰包压榨以往提拔的官员，否则久足不保。那13位打着为民请命的御史，还有荣亲王徐相等人，脸都绿了，那叫一个精彩。并且老夫事后单独见了陛下，这才得知其精妙之处不止在此。若长虹赈灾不利，那陛下会放出坑杀辽民的消息，逼天下世家为民动手，再将长虹灭杀，以平民愤。此事知道之人极少，这手段绝不绝？可这是陛下的手段，
又如何牵扯到陈儿？陛下适合性子，整个朝野皆知。这等手段，尤其是后手，定不是出自陛下之手。虽然陛下并未直说，但朝野上下皆知。昨日下午，陛下单独留下你这大孙子，两人说了什么，无人得晓。在这大钱这么阴毒的法子，除了定国公府的叶晨，谁能想出来？这臭小子连老夫都瞒，害我失态，白下了那1000两银子。虎父无犬子啊！定国公教子有方，2个字概括，真爽；7个字概括，耳目必的太爽了！老国公，快将你那个纨绔孙子叫来，让老夫看看。老夫这么久还是第一次见荣亲王这般吃瘪，今日必须好好问问这小子是怎么从长安闻名的纨绔，一跃成了令天下闻风丧胆的活阎王。不错，老夫也要好好问问，好回去调教府上的不孝子孙。去唤陈二前来。老国公，你这不地道啊！府中出了个了不得的毒士，就拿着茶水招待我等，还不速速将府内的好茶拿出来？就你嘴刁，老夫的确有不少好茶，今日便拿一些让你尝尝。战场上九死一生，你我皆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，打了一辈子的仗，如今享受享受怎么了？不错，这茶色当换好茶。前几日犬子去了一趟临江城，因将梁家有功，所以当地县令杜江特地送了一盒茶叶。犬子虽纨绔，但其孝心可嘉，特意将其拿回来孝到老夫和父亲大人。直至今日还尚未打开，今日便与各位老将军一起品尝。来人，将老夫房间柜子最里层的茶盒取来。虽为毒士，却不失孝道，真是难得。那老夫今日可要好好期待一番了。老国公，大公子到了。小子叶晨，见过各位老将军。混小子长得倒是一脸纯真，但没想到肚子里一肚子的坏水，竟连荣亲王都吃了瞥，简直不可思议。就是太瘦，跟个娘们似的。不仅瘦，看着还很虚。有空来老夫府上传你祖上强肾之术，堂堂定国公府的大公子，这要是不行，可太丢脸。都是粗人，说话不必客气。我等都是定国公的生死之交，老将军喊得太见外了，叫我等爷爷就好。叶晨抬起目光，带着惊愕。虽说是不能太见外，但直接喊爷爷是不是也太不见外了？映入眼中是几个头发花白，但周身却弥漫着不怒自威的面孔。他们虽早就没上战场厮杀，但身上那股自尸山血海中杀出来的杀意却无比浓郁。老将不死，只会逐渐凋零。这是吕老爷子、秦大将军，还有赵老爷子，喊人吧。吕爷爷好，秦爷爷好，赵爷爷好。老国公，这玩意儿不错。听闻宋家退了婚，老夫倒是有个孙女貌美如花，今天算这小子走运，便许给他了。吕爷爷，实不相瞒，小子经宋家退婚，一时之间对爱情心如死灰，还是免了吧。倒是老夫唐突了，那宋家目光短浅，胆敢悔婚，这事儿你放心，老夫必定为你出头。宋家在军中的族人，老夫必狠狠操练。小子多谢吕爷爷。今日朝堂陛下口中的往粮食里掺入沙子，可是你在背后出谋划策？正是小子。不错，老国公后继有人，倒是令老夫深感欣慰。老爷，茶盒取来了，打开吧，给各位老将军满上。此等好茶，理应共享。是。茶盒满上。老爷，这茶杯也装不下呀。你茶盒装的是这玩意儿？孽子，这就是送你的茶叶。父亲，孩儿早提醒过您，这可不能怪我。拿错了，不是这个盒子，速速去将老夫珍藏的上好春茶取来。老国公，老夫年龄大了，眼睛和耳朵都不好使，不仅瞎还聋，着实是岁月不饶人呐。老夫也什么都没瞧见。孽子一时糊涂，我先带下去好好教导一番。父亲大人，今日这教导怕是得免了。陛下御赐的玄铁令，你从哪儿来的？孩儿跟杜县令乃正常往来，这事陛下也知晓。昨日跟陛下献祭时，幸得陛下赏识，赐了这玄铁令。陛下特意叮嘱父亲大人，孩儿乃大臣公主之臣，打不得。早就听闻你家小子乃毒士，以谋己为主。今日一看，果真名不虚传。好了，闲话少说，今日老夫叫你们前来，是来商讨兵法的。当今陛下虽是女子，但开拓之志却远超先皇。你我这把老骨头，说不定还有用武之地。行军布阵，关乎我大前将士的性命，切莫懈怠了。大楚与我大前相邻，老夫听闻这几年楚皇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，其野心不小。
今日变议，若我大前进军大楚，该如何以最小的代价克城，并攻克大楚？大楚城墙坚立，攻城城乃是最硬的骨头，除了硬啃，还有何办法？老匹夫净说废话！攻城死伤大，谁不知道？当下议的是如何减少伤亡，用得着你在这脱裤子放屁？你家老匹夫，那你说你有何办法，让老夫长长见识？老夫府中有马诺，你们要不出去分个胜负，或是分个生死，再进来好好说话。老夫觉得只能改良我大前的工程器械，诸如投石车投入城中，多来几轮，再挖一些隧道，杀一个出其不意。这投石车不但难以携带，且精准度加差。大楚城墙高大，土砖夯实，只怕难以奏效子。再说这隧道往远处挖极其费时，往近了挖，大楚将士也真的成功了。万一被逮住出口，那可真是送菜。那就只能强攻了。可强攻纵观历史，死伤巨大。若今日商议的依旧只能强攻，那我等坐在这儿还有何意义？吕震一阵心烦意躁，他早年就攻打过楚国城池，但伤亡惨重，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一个个袍泽倒在他的面前，他的心在滴血，但却毫无办法。攻城双方的战损比高达5比1，甚至要更高。臭小子，我等商议兵法，你这小子干啥呢？咋？吃点岭南的荔枝，触犯天条了？你小子素来诡计多端，又当众吃起荔枝，足以可见必然胸有构设。这要是说不出个所以然，那就跟老夫碰一碰。祖父，你这可得为孙儿评评理。陈儿，你且说说看，要是说个不好，便跟吕老匹夫的孙女儿明日见面，改日成亲吧。我堂堂定国公府的后人却不懂兵法，说出去简直让人笑话。趁着老夫身子还算硬朗，抓紧时间练练小号。你小子算是走了大运。老夫的孙女，你只要见了一次，保准忘了宋家那闺女。祖父，这使不得啊！没有感情，这如何能幸福？天下又有多少有情人终成眷属？老夫只想再抱个重孙子。其实，孙儿也略懂一点兵法。哦，说来听听。正所谓上兵伐谋，其次伐交，其次伐兵，其下攻城。攻城之法为不得已。上兵伐谋，攻城之法为不得已。真懂兵法。好小子，老夫还真是看走眼了，你还真懂兵法。你且说说如何攻城，减少将士的伤亡，并能快速拿下大楚。先派人去城下叫骂，往死里骂，引他出城，侧翼杀出，趁乱破城。侮辱攻击倒是有一定的可行，但100年内这一招有太多将领用过，能奏效者太少了。这年头，但凡是一城之守将，都绝非庸才。你给老夫的感觉就像是那屎盆子相亲。你若不说这句上兵伐谋，其次伐交，其次伐兵，其下攻城，攻城倒是会高看你3分。但此话一出，老夫就有些失望了。各位老将军莫急，这法子只对一般将领有效，的确算不上上乘之法。但小子还有一计。福伯，给本公子取一点米来。小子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假若这桌子乃大楚国土，这一堆米粒是我大前要攻打的城池，那在其周围必定有诸多村庄、小城。我以个少的米粒代表小城和村庄。臭小子，快别卖关子了！你想怎么做？若是我，攻城乃是不得已而为之的办法。我会先沿着这些村庄和小城而去，这些村庄和小城打起来，根本伤亡不了多少将士。可攻下这些村庄和小城有何用？这些村民手无缚鸡之力，有何好杀的？谁说打下这些村庄和小城是为了杀他们？我是要将楚国子民朝着一个方向追赶，这个方向就是我要攻打的大城，并且这些人在逃命的过程中，下意识就会朝大城逃命。那么对于守将而言，就会面临一个选择，那便是放不放这些人进城。我军又没有大军压境，守将多数会心生怜悯，但一旦开城，这就是一场灾难。因为城中的粮仓是固定的，那么进来多少百姓，城中就多了多少张嘴。只要切断此城的补给，城内的局势就会很严峻。可若守将不给城中百姓放粮呢？放粮，那粮食会快速减少；但若不给，那就会爆发骚乱。百姓在饿得受不了的情况下，一定会烧杀抢掠。他们若强力镇压，向同胞挥刀，城中便会人心惶惶；若不镇压，骚乱之下更会人心惶惶。而这便是我军的机会。最好是在此之前，先攻破几座剧烈反抗的小城，将其屠城，将凶名先传出去。那么当城中大乱的时候再放话：投降者不屠，顽抗者屠城。这股恐惧会蔓延至整个城中，人心恐慌之下，此城必破。吕震几名老将全都变了脸色，哪怕是叶天龙也不例外。此计太过毒辣，但却是实实在在的诛心之计。一旦守将动了善心，这就是一场灾难。因为叶晨说的事情一定会发生。但图是不是太过残忍？秦爷爷，战场上对敌人的善良，就是对我军的残忍。若想快速拿下此城，甚至拿下一个国家，没有凶名，又何来畏惧？可若守将不上当，拒不开城呢？那守城者尚属名将，有些难缠，但小子亦有办法。
我军不杀而驱逐楚国百姓，但楚军守将却将他们的子民拒之城外，大楚百姓必定心寒。我们完全可以从中挑拨离间，再许诺大饼，先登夺旗者官升3级，入我大钱波及，享受荣华富贵，这必定会有人动心。这样大楚百姓便可为我军先锋，朝着城头杀向大楚将士。毕竟大楚抛弃了他们，他们拼还有一线生机，不拼也没关系。我军在后，完全可将他们当作炮灰，消耗城内的箭矢和落木，减少我军伤亡。伴随着叶晨这一番话，整个定国公府内的大堂瞬间陷入了极致的寂静。叶天龙、吕震、秦振国几人脑海像是被重锤砸下，嗡嗡作响，几双眸子齐齐看向了叶晨，眼里充斥着难以置信。他们脑海中仿佛出现了叶晨所描绘的画面，步步为营，毫无漏洞。先驱赶附近村庄的百姓，将他们逼向城中。若守将心生怜悯，放入城中，必将大大消耗其粮食。时间一久，城中必定人心惶惶。若守将拒之门外，便挑拨许诺，令他们杀自己的同胞。纵然不行，便以百姓为肉盾，吸收城中箭矢。若要快速覆灭大楚，必要先屠几座硬骨头，把凶威传出去。开城者活，顽抗者屠。在无尽的恐惧下，这城自己就乱了。哪怕吕震见惯了战场中的尸体，还是忍不住的心中生出一股彻头彻尾的寒意。能将屠城2字轻飘飘说出来，这小子真当心如磐石。吕震是这般想法，秦振国和赵破奴心中更掀起了一阵滔天骇浪。本想看看这小子的潜力，结果万万没想到，叶晨真给他们憋了个大。小子，此计虽毒辣，但的确能降伤亡。可老夫不明白，你说的那大饼是何意思？赵爷爷，这所谓的大饼也叫画大饼，其本质就是许以重诺，展望未来，令人为了这个目标而拼命，最后再跑路。比如许诺楚国百姓杀1名楚国将士赏3两白银，杀楚国守将赏黄金1000两，楚国百姓见此大饼必定拼命。但事成以后实不实现全看心情。大饼这东西只要够大，能让人为之拼命就行，不一定非要实现。更何况此战过后，他们人在大前，纵便真完成了，也不得不低头。稍微给点儿，他也就忍了。小子脸上这是有脏东西吗？还是小子此计太过毒辣，吓到几位爷爷了？笑话！老夫子13岁入战场，见过的死人比你小子吃的饭还多。哼，此计虽毒，但想吓到你吕爷爷，还差了10万8千里。老夫刚刚只是喉咙有些干了，想喝口热茶。臭小子，简直狂妄！你这毒计也叫毒计？我等征战几十载，什么毒计没见过？你这算个卵！喝茶。倒是小子狂妄了，这几个老将军还挺爱面子。陈二，倒也不敢随人做去，自当要险，否则传出去，日后如何领兵打仗？祖父说的对，孙儿受教了。你这小子倒是有些行军打仗的天赋，老夫再考考你。若是这题你答出来了，那你跟有容的事就此作罢；否则明日便去老夫府上，如何？秦振国、赵破奴抿了口茶，一言不发。他们已经知道了这问题是什么，这小子居然敢打趣他们有没有被吓到，真是倒反天罡。叶天龙闻言也没开口。这段时间叶晨风头正盛，正所谓过刚易折，所以在他眼里，适当打压倒也不是坏事。小子，怎么？这是怕了？叶晨抬起眸子，他自然不是怕了，只是他听到吕震的话，联想到了一些东西，正在纠结。他的孙女名为有容，这名字好啊，他瞬间就想到了一个成语：海纳百川，有容乃大。你这小子怎么磨磨唧唧的？怕就是怕，不怕就是不怕。你吕爷爷还能笑话你？吕爷爷，您说吧，小子尽力以答。好小子，够胆，比你老子强。也别说老夫欺负你这小辈，老夫这个问题倒也不难。就如你先前所说，老夫带军按照小子你所说的方法将城围困起来。你若是守城之将，当如何破解？守城？吕爷爷，守城此题倒是不难，只是法子有些阴损。您确定要听吗？哼，小子，你且说说，老夫看看你肚子里又憋了什么坏水。哎，吕爷爷，你这话就让小子有些伤心了。小子一向纯良，人畜无害，所说的都是为国效力的好法子，肚子里又哪来半点坏水？都是为国尽力的妙计罢了。其实也没憋什么坏水，自古以来，除了必城死守，几乎别无办法。这是没办法的事情，纵然是一些手段，也终究是小道，改变不了大局。唯一的办法就是坚守不出，坚守不出。哈哈哈！臭小子，你也有没招的时候。但这算什么毒辣之计？百姓聚在城中，一旦无粮，你怎么解决？这也不是没办法。满城老幼数万人，问你粮草，提人数做甚？小子说了，满城老幼
数万。秦振国和赵破奴也瞪大双眼，像是见了鬼一般看着叶晨。这岂止是有点阴损，简直是灭绝人性的毒计。守城之战，满城老幼数万人，你小子！秦振国、吕震、赵破奴几名老将瞪大眼睛，一脸的不可置信，一边轻描淡写的说出此等阴损之计，一边说自己纯良，人畜无害。这良心确定不会痛吗？臣先前就说了，此法有点不人道，但这也算是没办法的办法。毕竟守城战最重要的就是粮食，一般围困就会断粮道，那走投无路之下，要想不丢城，就只能这样干。真是难得，还有你小子觉得太不人道的时候。秦爷爷，您这是哪里的话？小子只是对外人狠辣罢了，小子秉性纯良啊。吕爷爷，你看你咋还站不稳了？小子离你数米远，这可不能赖上我啊！秦振国手中的杯子掉落在地，他眼睛瞪得浑圆。吕震也意识到了叶晨的意思，他两眼一瞪，目光也透着惊骇。叶天龙也有点受不了了，若以叶晨的毒计，这城真有点难打，没有几个月、几年高低打不下来，这兵法没法谈下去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别说秦振国、吕震、赵破奴三人了，哪怕是叶天龙都得怀疑人生。福伯，再给陈儿拨500两银子，去毒坊也好，找花魁也罢，先离老夫几人远点儿。孙儿多谢祖父，其实孙儿对兵法还有颇多心得。不必了，下去吧。将常文带在身边，没事多熏陶熏陶。是。终于可以去胭脂阁勾栏听曲了。